目前按照嫌犯的家属，也就是儿子所提供的资讯，是在这一两年间长期都有噪音的问题。噪音是源自于对物体、对墙、地面的敲击声音，有在深夜过，也有在白天过。管委会目前还没有提供相关的书面资料，但是有口头表达，有上协助两位当事人协调过两三次，但是都没有具体的成效。就是说我今天如果早点醒过去，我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我是很后悔自己睡死了。是什么样的噪音？什么原因让你行凶啊？为什么杀人？小孩在前面为什么要杀？小孩很小哎、欸，小孩子楼上有小孩在跳是吗？都不很客气，很年轻的一对夫妻，很年轻的夫妻生两个小男孩，我们都会打招呼这样。他平常不太跟邻居来往，所以我也不会主动跟他讲话，就是点个头，就说哎早啊，再见啊，就是这样子。他们没有说有噪音的问题，我不晓得哎，因为我们家是没有听到，所以发生的事情我也很意外了，你真的没想到。也没有 complain 啊，都没有任何的那个，没有任何的蛛丝马迹，有那种现象完全都没有。所以他找管委会的事情，完全都不知道。我每次吃的药睡得很熟，我就说我今天如果早点醒过去，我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其实我觉得我是很后悔自己睡死了，然后又很后悔平常可能也没有多关心他。